这性教育若准有教，就免受到性侵、性暴力，也个种种的拖跋。这个中华立心基金会培育着性别志工，要用讲故事甲搬戏方式，带囡仔熟悉家己身躯。志工让布翁仔练习讲故事的技巧，这是立兴基金会彰化分事务所举办希望花园剧团的志工培训课程。分事务所主任表示，过去常常接触到未成年有性的个案。建立正确的身体加性观念，才会当互囡仔知影安怎保护家己。查某囡甲查甫囡仔，因两个谈恋爱时啊，因会发生一寡性行为嘛。但是你就会感觉有一寡过程是，你会感受到讲囡仔感觉啊，我爱伊啊，伊甲我要求讲爱进一步的时，啊，我袂当甲伊拒绝。所以其实伫迄个性行为的过程内面，其实有一个权利上不太一样的啦。希望花园志工培训今年是第7届，参与的志工嘛讲，因为本身的家庭正传统，地书真侪代志唔敢讲。若对男女斗阵有疑问，大部分嘛会选择隐瞒。就是我爸都是采取一个女生就是要保护，然后但是我会觉得说，其实家人越保护的话，小孩反而更多事情不敢跟爸妈说，就反而中间会有隔阂，隐瞒的事情反而会更多。伫个做细汉的时阵，就甲小朋友讲，查某拢有同款的权利啊，所以你看这种社会的问题，是不是在我们从小建立以后，我感觉我们的社会一定会比现在更和谐、更美丽。根据教育部资料统计，台湾109学年有7167个学生有性，比108学年6362个，1007学年3927个比起来，逐年拢在增加。现代的学生囡仔交朋友的管道更较多元。立兴基金会表示，推广性观念加身体自主的议题真重要。培训志工用讲故事的方式，希望用活泼的演出，让囡仔有自我保护的意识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